大家好，我是天蝎林哥。今天我带你们认识一种那个草本植物。这个草本植物功效很多的，药用价值也很高。就是这里，就是在我旁边这里，看这个草，我们叫它七死藤。这个草在我们这里叫它七死藤。看它的叶子是这个样的，背面是灰白色，这个花纹这么整齐。它是一种藤，这个七死藤，它很喜欢绕在那个树枝上面。它是一种藤，长出来都是这个样的。传说中这个七死藤，在以前的时候是那个七屙死在上面，所以它就叫七死藤。这个很臭的，跟七死一样臭。这个七死藤现在已经很难找了，因为它都是喜欢藏在那个地埂里面最多。很多人在那个地埂上面都喷了很多那个农药，所以它已经很少了。现在看这个七死藤，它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它有促进消化，对那个关节炎、风湿关节炎都有很大的作用，对于这个咳嗽也有很大的作用。它全身都可以入药，这样一碰到它都很臭了。这个七死藤它还可以食用，人们通常都拿它去看那个糯米加工成的那个糯米粑粑，那个味道真的美极了，很好吃的。榨汁的又有促进消化的作用，所以人们通常呢拿它去食用。在拿去食用的时候，都是拿这个叶子去的。药用的时候，它全身可以药用，所以价值连城。你们对紫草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屏幕下方里面留言或者评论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